常规赛30轮战罢，辽宁队的战绩为20胜10负，排名积分榜第3。对于志在夺冠的辽宁队而言，这样的表现显然是无法令人满意的。辽宁队目前最大的问题在于郭艾伦与史蒂芬森无法完全兼容，然而赵继伟却在夹缝中打出了生涯最佳一季。本赛季至今，赵继伟场均出场33.3分钟，得到12.1分、3.3个篮板、4.8个助攻、2.3个抢断，命中率43.4%，场均命中2.4个3分球，三分命中率40%，得分、抢断、场均命中三分球个数、三分命中率均创生涯新高。作为一名传统控卫，赵继伟是需要有球在手才能发挥最大威力的。不过在辽宁队，赵继伟始终得不到足够的球权，就更别说主控地位了。纵使赵继伟已经在国青队展现了自己的天赋，但 CBA 生涯前两个赛季，他并没有得到郭士强的重用。直到被龚鲁明招进国家队，并且打出了不错的表现，再回到辽宁队，赵继伟才获得了稳定的出场时间。16和17赛季，随着哈德森减少持球，赵继伟开始显露后场大脑特质，场均分别得到9.6分、4.3个助攻、1.7个抢断、8.1分、4.2个助攻、1.9个抢断。当时辽宁双子星郭艾伦和赵继伟承担传控重任，哈德森更多扮演终结点的角色，辽宁队后场默契十足，这是他们能夺冠的重要原因。然而因为在国家队受重伤，赵继伟上赛季缺席了很长一段时间，复出之后赵继伟的状态大受影响，场均仅得到3.8分、2.6个助攻、1.2个抢断，两分球命中率只有33%，三分球命中率低至23%，而且防守效果也大不如前。正因为赵继伟迟迟没有恢复到理想状态，当他入选国家队的时候，不少人发出了质疑的声音。不过到了国家队，赵继伟逐渐找回状态，而且外线手感回来了。17场热身赛下来，赵继伟三分命中率达到可观的36.4%。今年世界杯，尽管赵继伟的整体表现也不佳，但他却是中国队第2稳的外线得分点。5场比赛下来，赵继伟三分命中率为30.8%。小组收官战与委内瑞拉的比赛，中国队进攻受阻，赵继伟站了出来，8投4中，其中3分球6投3中，得到12分、4个助攻。本赛季随着史蒂芬森的加盟，辽宁队面临一个球不够用的局面。当郭艾伦和史蒂芬森争球权的时候，赵继伟悄然做出改变，在球权减少的情况下，赵继伟反而能打出生涯最佳的表现。最重要的原因是他愿意主动适应无球打法。本赛季至今，赵继伟场均三分出手5.8次，为生涯新高，比此前最高的那个赛季多2次。更重要的是，赵继伟在外线投得很坚决，出了机会就果断出手。常规赛第11轮客场与四川队的比赛，赵继伟外线疯狂出手15次，命中7记3分球，砍下21分。如今三分球已经成为赵继伟的常规得分武器，本赛季他66%的得分来自三分球，同时他也是辽宁队最稳定的外线得分点。再加上积极的防守，制造反击机会得分，赵继伟就能在进攻端保持稳定的输出。对于辽宁队来说，赵继伟能打出如此出色的表现，确实解决了很大的问题。要知道在史蒂芬森加入后，他和郭艾伦都需要持球在手，却都不擅长远投。郭艾伦的三分命中率为31.1%，史蒂芬森的三分命中率为30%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如果赵继伟再投不准，那辽宁队的进攻势必会相当难受。可赵继伟却迎难而上，本不是三分投手的他，如今却场均出手5.8次3分球，成为了辽宁队的第一射手。就是依靠三分球和防守反击这两样简单高效的得分方式，赵继伟得以在史蒂芬森和郭艾伦的夹缝中求得生存。还需要指出的是，赵继伟的抢断是全队最高的，防守效率也是全队最高的。赵继伟的改变是被动的，但是能通过改变能起到积极的效果，前提是他具备这样的能力。当郭艾伦和史蒂芬森不同时在场的时候，赵继伟就能获得一些支配球权的机会。当有球在手的时候，赵继伟仍然可以把球队的进攻梳理得井井有条。在球权有限的情况下，赵继伟的场均助攻只比郭艾伦少0.2次，比史蒂芬森多1次。很显然，当赵继伟肩负重任的时候，他的传球威力就能得到更大化的体现。即便球权得不到保证，但赵继伟从来没有抱怨，教练安排做什么就做什么，而且能做好。即便球权有限，但赵继伟有投篮、有防守、有传球，他的表现肯定不会差。当初龚鲁明之所以看好赵继伟，也是因为他技术层面没有明显的短板，而且具备很强的适应能力。随着赵继伟本赛季的强势复苏，他已经成为了辽宁队季后赛之旅不可或缺的一员。